第六一章上锁的暗金箱子。到了下一个亚精英灵蛙的刷新点，聂岩还是用老方法用掉了一个迷雾之尘。迷雾之尘将亚精英灵蛙笼罩进去之后，就交给唐瑶了。丛林里除了唐瑶施展魔法的声音之外，依然格外静谧。树林间的草丛中偶尔才有一两只小动物穿过，远处隐约传来一些水声，若有若无。前面有湖泊或者溪流吗？瑶瑶随口一问道。远处的水声如钢琴轻奏，在丛林间飘荡，空旷而又悠远。湖泊，聂岩心中一动，他忽然想了起来，这片灵蛙刷新点外面确实有一个湖泊，是一个不大的林中之湖，高大繁茂的树木遮蔽了湖面，中央有一座小岛，据说那里有一个废弃的堕落精灵祭坛，据说能拿到一些好东西，是几张堕落精灵遗失的配方。聂岩动了一些心思，反正都到这附近了，去那边看看也无妨，如果没什么收获再回来。很快就到下线时间了，唐瑶杀完最后一只亚精英，一道白光落在了聂岩的身上，叮咚，清脆的系统提示音响了起来。聂岩看了一下等级，当前等级17级，跟唐瑶持平，不过唐瑶的经验总量比聂岩超出很多，很快就要升18级了，还剩下18分钟，你们找个怪少一点的地方下线吧。聂岩道，看了一下今天的收获，三件装备，一张30级白银装备的图纸，一张终极顺回药剂配方，另外还有三颗幸运宝石，越级杀怪有额外的暴率加成，加上他们杀的都是精英怪，因而收益还是很不错的，要是换在前世，他们很难碰上精英怪，即便碰上了也有很多团队跟你抢，僧多粥少，因而一天只能弄上一两件白银黄金级的装备，绝大部分时间有头领给你刷就很不错了。聂岩等人越级挑战跟玩家们错开了，而且聂岩知道去哪找精英，优势是显而易见的，今天丧的等级提升到了11级，瑶瑶的等级提升到了12级，距离13级只差一步，这升级速度把他们两个都给吓到了，好快呀。聂岩大哥，耀子大哥，瑶瑶姐，明天见。丧跟聂岩等人告别，然后下了线。我也下线了，聂岩，耀子，再见。瑶瑶跟聂岩和唐瑶道别之后也下线了。你不下线？唐瑶问道。聂岩好像还不想下线的样子。还有10多分钟，我到周围看看，探查探查地形，这是五份迷雾之尘，我告诉你几个亚精英灵蛙，精英灵蛙的刷新位置你记录一下，明天上线我没回来之前，你把迷雾之尘给丧，让他施展迷雾之尘，你们继续刷灵蛙吧。聂岩道，交易给唐瑶几份迷雾之尘。唐瑶想了一下，点头道，好吧，点了确认。他对聂岩非常放心，以聂岩的技术刻意躲避的话应该不会遇到什么危险。你也下线吧，我走了。唐瑶的身影渐渐淡去，然后消失。聂岩循着水声的来源朝前面走去，找到了林间的一道溪流，开始追踪水流的源头，路上碰到了不少灵蛙，他开启前行绕了过去，渐渐深入丛林。聂岩在溪流边碰到了一个木质的宝箱，打开宝箱之后只找到一件30级的白装，郁闷了一下，开宝箱开出个白装，运气也太背了，但转念一想，30级的白装即便卖到 NPC 商店也能值5个银币以上，分解成原料更贵，也就释然了。顺着溪流一直往丛林里深入，穿出了灵蛙的刷新区域，远处一片湖泊出现在了聂岩的眼前，湖泊并不大，大概300,300码左右，湖中还有一座很小的岛屿。系统，你发现了林中之湖索拉丁，前世据说有玩家在湖泊中央找到了几张稀有配方，30级地图出产的稀有配方至少是终极的，因而每一张都很值钱，对拥有药店的聂岩来说，每一张药剂配方都是意义非凡。聂岩到了湖泊边缘，湖面平静无波，他记得湖里会刷新怪物，而且貌似有精英生物，他现在身家不菲，挂掉的话会暴露很多东西，因而不敢轻易冒险，他可不认为自己现在有能力单挑30级精英，而且在水底下活动可不像岸上那么灵活，即便遇到普通的30级怪物也是很危险的。朝湖中的岛屿看了一眼，他距离对面的岛屿只有30多码的样子，湖边生长了一棵棵大树，高达50-60码，树荫遮蔽了湖面，树上垂落下一条条蔓藤，聂岩看了一下上方繁茂的树叶，交错纵横的树枝，即便不从湖里游过去，他应该也能抵达对面的小岛。走到一株大树边上，用掉爬行者之戒上的技能，聂岩像一只蜘蛛，动作干脆利索地爬到了一根粗壮的树枝上，朝对面看了一眼，距离对面的树杈还有差不多10码的距离，沉吟片刻，估算了一下距离应该差不多，聂岩猛然一跃朝前面跳了出去，水面的横向距离至少还有20码，聂岩借着向前的冲势朝前飞跃了一段距离之后向湖面落去。聂岩用了左手织丝者之戒上的技能，织丝者之戒上的蛛丝粘着在对面的树杈上，蛛丝很快绷紧拉住了聂岩，聂岩借着这鼓励倒像荡秋千一样朝前面晃去，飞跃了湖面上空。聂岩收回了蛛丝，继续朝前飞行了一段距离，高度迅速下降，聂岩落在了对面的岸上，翻滚了一下终于稳住脚步，头上飘起了一个23的伤害数值，回头看了一眼，成功飞跃了这片开阔的湖面，他微微一笑，有了织丝者之戒和爬行者之戒果然很爽，
远处湖面上慢慢游过来一条巨大的水蛇，长达五六码，全身布满了黄白相间的鳞片。它游动的时候，水面上一片片波纹扩散了出去。这条水蛇应该是30级以上的怪物。聂岩不敢大意，进入了潜行状态，隐匿在了岛上一片草丛中。水蛇没有发现聂岩，从水面上游弋而过，消失在了水面的尽头。聂岩心中暗暗松了一口气，如果刚才不是选择从上空越过，而是选择从水里游过来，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湖中间这片小岛也就3030码左右，生长了几棵大树，没什么怪物活动。岛中央有一株巨树，高耸参天，不过树干都已经被蛀空了。中空的树干下放置了一个黑色的箱子，有些古老的箱子也不知道放置了多久，早已被风雨所侵蚀，布满了尘垢，暗淡没有一丝光泽。聂岩朝箱子走了过去，这个箱子的造型充满了黑暗年代的味道，那是古老龙族统治的年代，比以往遇到的任何一个箱子都要久远，越久远越富有历史积淀的箱子出的东西往往越好，这是玩家们的共识。抹开上面沾染的泥渍，一道暗金色的光泽晦暗闪烁，是暗金级的，发现竟然是暗金箱子，聂岩心脏蓦然一跳。聂岩到现在还没见过暗金级的箱子，就连前世对暗金级的箱子也只是有所耳闻，未曾得见。暗金级的箱子里出的至少是暗金级的物品，有很大概率出亚传奇级物品，出传奇物品也是有可能的，当然概率很小，不知道有没有上锁。聂岩弯下腰，右手摸到了锁扣的地方，巨大的失落感涌了上来。这个暗金的箱子上有一个非常精致的小锁，精密的锁扣令人叹为观止，这是聂岩到目前为止见过的最精密的锁扣，恐怕至少要专家级的开锁才能打开，这类锁可能会有专门的钥匙，普通钥匙是绝对打不开的。聂岩郁闷了，苦笑了一下，想想也是，暗金级的宝箱怎么可能大开在这里等他来开。虽然想起这个岛上有东西，搜索到的结果却令聂岩大失所望。聂岩站了起来，转念一想，又觉不对，按道理说专家级开锁至少要到大盗贼级别才会有，也就是说玩家们至少要在五六年七八年后才能用专家级开锁开启这个暗金箱子，那时肯定有无数的玩家发现了这里有个暗金宝箱的消息，肯定会大范围传播。可是为什么聂岩从来没听说过这里有暗金宝箱？除非有人在玩家们来到这里之前发现了聘暗金宝箱，并用专家级的开锁技能开启宝箱，把东西取走了，宝箱消失，玩家们才会不知道这里有暗金宝箱。专家级开锁就连大盗贼级别的玩家也很少有人修炼到，因为专家级开锁不是随随便便就能得到的，而是要不断的锻炼开锁技能熟练度，开启成千上万个上锁的宝箱才能达到那个程度。唯一的可能，这里有其他的方法可以开启这个暗金宝箱，说不定能找到专门开启这个暗金宝箱的钥匙。想到这里，聂岩站了起来，答案肯定还在这个岛上，这岛上还有一座废弃的堕落精灵祭坛，说不定跟那个祭坛有关。看了一下时间，游戏即将关闭，来不及了，下次上线再看看吧。第162章祭坛，聂岩下了线，跟唐瑶、郭怀等人联系了一下，郭怀已经将璀璨刀光入团的事情处理完毕了，牛人部落工会成员已经达到了恐怖的106000人，一级工会有这样的人数是极为罕见的，工会人数涨到106000人之后，加入工会的人慢慢少了下来。郭怀等人开始分工审核每个工会成员的底细，一些底细有一点审查不过关的人踢出工会，虽然即便这样还是无法保证工会里没有其他工会的奸细，但至少能保证队伍纯粹一点。对工会成员统计了一下，10级以上的人大概有3000多，这样的比例有点少，不过也不错了。璀璨刀光、带头大哥七仔等人组建了工会精英团，进入工会精英团一般都要签协议，工会精英团不是想退就退的，如果退出必须将工会给予的一切还给工会，还要支付大量违约金。每个工会对精英团的投入是很大的，每一个队员都是工会的精华，要是这些精英成员跳槽离开，对工会来说将是一个巨大的损失，所以必须要用协议来约束。不过一旦进入工会精英团，意味着他们可以享受到更多的工会资源，肯定能比普通玩家获得更大的发展，因而他们还是签订了协议。签了协议之后，工会里唯一一本初级复活就交给带头大哥七仔了。在当前这个阶段，一本初级复活是极具价值的，在外面即便开价几十金也未必能买得到，因为太稀有了，绝大部分大工会的精英团都还没有初级复活，要到20级以上才能普及起来，初级复活只能复活团队里的玩家，战斗状态无法使用，在下副本的时候有的时候才进行到一半，玩家们死伤过多就无法继续了，有初级复活他们就能把队友复活起来，对付最后的 BOSS 时，团队想做到完全无损是很难的，往往的挂掉好几个玩家才能干掉 BOSS， 有复活的话就可以避免掉很多损失，因而对带头大哥七仔等人来说，有了初级复活，下副本立即轻松多了，一切都在有序的发展。聂岩相信以带头大哥七仔、璀璨刀光等人的技术组建出来的团队，经过一段时间的磨合之后，
绝对能发挥出极强的战斗力。跟唐瑶、郭淮等人聊完，聂岩还是按照自己的锻炼学习计划继续执行。经过这段时间的强化锻炼，他感觉身上充满了力量，身体反应也比以前更加敏锐了，身高长了3公分左右，更加壮实了。聂岩的父母很快就要回来了，他的心情越来越迫切，涌起强烈的思念。正当聂岩焦虑的期盼时，姑妈他们又来了一次，发现聂岩父母还没回来，扫兴而回。他们知道聂岩有机会考上第一军校之后，即便心里很不愿意，对聂岩也只能笑脸相迎，但是心里还是记挂着借给聂岩父母的钱。聂岩实在不想动用游戏里的游戏币，因为在开启游戏币现实货币兑换之前，游戏里每一个金币都是非常值钱的，但是黑市上对游戏币的兑换价格跟游戏币本身的价值远不相当，一帮大佬刻意一起压低了收购价格，卖游戏币太不划算了。现在每一个金币都是聂岩以后对付曹旭的本钱。聂岩给唐瑶挂了个电话，道：瑶子，你现在有没有钱？先借我一点，过段时间还你。你需要多少？唐瑶问道，颇感诧异。聂岩很少向他借钱的，可能需要50多万。聂岩想了一下道，这还是聂岩第一次向唐瑶借钱，只要再过几天他父母回来就可以还上了。这么多啊？你把卡号给我，我把钱打到你账号上，你不问问我向你借这笔钱有什么用吗？你小子从来不向我借钱，一开口借钱我就知道你肯定有事，肯定有正经用途，你不说我也不会问。你就是借再多，我跑到外面凑钱也要帮你找到，谁让我们是穿开裆裤一起长大的兄弟。唐瑶道。他父亲变得有钱之后，在他身边阿谀谄媚的人越来越多了，能够真心相待的人越来越少，绝大部分都是有目的的，这令他更加珍惜跟聂岩的这份感情。在他看来，友情无价，他不缺钱，但是缺朋友。我老爸走的时候欠了钱，有人来催债，我不想动用游戏里面的金币，只能先向你借了。聂岩解释道。是你那帮势力的亲戚吧？唐瑶冷笑道。他们迟早有一天会后悔的，以聂岩现在在游戏里的发展，未来开启人民币和游戏币兑换，身家绝对会高得吓人，以后岂会在乎这么点钱。过了一会，唐瑶在电话里道，把钱打到你账户上了。聂岩到银行取了一部分现金，朝大舅姑妈等人的家里走去。他们住的地方距离聂岩家并不远，是同一个小区的，可谓是抬头不见低头见，但聂岩却从未从他们那里感受到一丝的温情，甚至比周围的邻居还不如。聂岩敲了敲大舅罗明家的铁门。谁啊？一个让人厌恶的声音响了起来，是舅妈的公鸭嗓子。我。聂岩的声音冷得不带有一丝火气，他没必要跟这些无关的人发火。舅妈打开铁门，看到聂岩之后露出嫌恶的表歉，但转念又想到了什么，表情僵在了脸上，用一种生硬的语气问道，是小岩啊，有什么事吗？要不要进来坐坐？却一点都没有让聂岩进门的意思。不必了，我想问问我爸妈向你们借了多少钱。17万，算上利息差不多22万了。怎么，有事吗？舅妈瞄了一眼聂岩问道。这是还你的，把我爸妈的欠条拿回来。聂岩的语气寒气森森，这可是十分利的高利贷，可以想象爸妈当初借钱的时候受了多少刁难，许下了这么高的利息他们才肯借，简直比向陌生人借钱还要难。如果聂岩父亲的生意失败了，后果会如何？爸妈一辈子都别想再爬起来。聂岩想想当初自己是那么的不懂事，根本不知道父母承受了多大的压力，反而怨恨他们抛下自己，一直折腾他们，害得他们对自己充满了愧疚之情，没有享受过一天的好日子。这一世他再也不会让这样的事情发生了，而且他要变得更强，让自己有足够的能力守护住这个家庭。你的钱哪来的？舅妈看到聂岩拿出这么多钱呆了一下，问道。少废话，把我爸妈的借条拿来。聂岩脸上布满寒霜，舅妈见聂岩发火立即没了脾气。聂岩现在今非昔比，要是真把他惹急，很可能什么事情都能干得出来。他赶紧去房间里拿了借条还给聂岩。聂岩看了一下借条，确认是老爸的自己，懒得跟他废话，转头就走。当真是邪门了，这小子上哪找了这么多钱？该不会这个老女人想到了什么，打了个寒战，赶紧关上铁门。聂岩挨家敲了门，把钱给还上，到了下午这才完事。都还上了？唐瑶给聂岩打电话问道。是啊，都还上了，向你借的钱我过几天就还你。聂岩道。把唐瑶跟那帮亲戚对比一下，便知人情冷暖。不急，没事。唐瑶摆摆手，他又不急用钱，忽然想到了什么，道：干脆你在游戏里送我几个游戏币得了，这样也行。聂岩点头道。事实上现在外面黑市上即便是压低了价格，游戏币还是非常值钱的，毕竟信仰里的游戏币太稀缺了，我进游戏之后可能有点事，你们先练级吧。好的。跟唐瑶说好之后，聂岩锻炼了一天，到晚上的时候继续进入了游戏。为了找寻开启暗金宝箱的钥匙，聂岩开始在岛上搜索，每一寸土地都没有放过，朝10几码外的破落的祭坛走去。没想到有一些意外的收获，他从一个角落里找到了一个未上锁的白银箱子，从里希弄出来2张配方，看了一下，是黑精灵之名毒素配方和黑精灵淬剑毒素配方，前面一种是用来淬炼刀剑，
匕首等尖锐武器的毒素配方，后面一种是淬炼剑矢的毒素配方，都是终极的，明毒可以造成30点伤害，持续20秒，材料是一些鸣虫，很难找，至少要到30级才能搞到手。另外一种淬剑毒素可以额外造成50点毒素伤害，材料是一些比较普及的药草，需要7种之多，每瓶药剂的成本至少要10个银币，可以用3次。淬剑毒素的销量一直是所有药剂中最差的，因而没什么经济效益，但对聂岩来说却是绝对的好东西，回去一定要让鸟不圣诞找人制作出来才行。远处祭坛的废墟上长满了杂草，只能依稀看出这片祭坛大致的轮廓。这里真的能找到暗金级宝箱的钥匙吗？聂岩也不禁感到怀疑。第163章，无头骑士多罗的骑射弩。到处布满了碎石，一块块散落于各处，依稀还刻着一些龙族的文字。在遥远的黑暗年代，黑精灵们是龙族的奴隶，他们祭祀使用的文字也是龙族文字，在他们看来，这是一种高贵神圣的象征，他们的历史和文化都是龙族赋予的，即便是千年之后，他们依然是龙族的附庸，他们不敢违背任何龙族的意志。祭坛附近还有一些生物的骸骨，甚至包括人类的头骨被堆叠在一起。聂岩可以想象出来，一个黑精灵小部落的首领在这里用各种生物进行祭祀活动。在共治年代之后，龙族的统治被推翻，黑精灵们遭到人类、白精灵、巨人们的猎杀和驱逐，在大陆上消失了踪迹，很多大的部落迁徙到了遥远的地底。不过大陆上很多地方依然遗留下了黑精灵们生活过的痕迹。聂岩走到祭坛旁边，只见祭坛上数十颗碎石从地上飞了起来，它们悬浮在天空中，一道道黑暗气息布满了所有的石头，上面清晰地印出一些文字。凭着对龙族文字的理解，聂岩依稀看懂了一些文字，比如毁灭之神灵，比如遥远的黑暗之选民，比如罪恶的次元空间，如此等等，但很难把这些信息联系起来。这数十颗漂浮的石头到底代表着什么？系统，你发现了黑暗之年代黑精灵遗留下的祭坛依然残存着黑暗魔力，你轻轻地触及到这些黑暗魔力，它们来自另一个次元，这是一股强大的力量。系统，黑精灵们是龙族的附庸，这些卑劣的生物，他们在这里做了什么？聂岩忽然发现，这数十颗石头的黑暗魔力渐渐汇聚到了祭坛的中央，一道黑暗传送门缓缓打开。聂岩距离这个黑暗传送门只有几步之遥，看到黑暗传送门打开，他慎重地往后退了一步。这个黑暗传送门不知道通往哪里，究竟有没有危险，还都是一个未知，不能冒险。信仰里有太多的未知地图，充满了危险。为了勇气之章和自由之章，聂岩决定放弃。正当聂岩准备离开的时候，一股强大的吸引力拉扯着他，他大惊失色，想要往后退，但是他的力量跟这股吸引力相比实在太小了，黑暗传送门就像一头黑色的妖兽，将聂岩一口吞了下去。聂岩两眼一黑，失去了知觉。聂岩进入传送门之后，祭坛周围悬浮着的石头慢慢暗淡了下来，失去了支撑，从天空中坠落。聂岩大哥下线了。桑看向唐瑶疑惑地问道，因为他看到聂岩的名字暗了下来。我也不知道。唐瑶很纳闷，给聂岩发消息显示此人不在本地图之内，难道聂岩还能传送到其他地图去不成？聂岩发生了什么事情？瑶瑶担心地问道。遇到事情他会处理的，我们继续。唐瑶对聂岩有一种近乎偏执的信任。格陵兰帝国是一个独立的地图，玩家们可以密与本地图内的人，却无法密与其他地图的玩家，比如萨特恩帝国、巨人部落的人，除非聂岩已经出了格陵兰。可是这怎么可能啊？格陵兰帝国的地图绵延数百万英里，辽阔无边，这里还只是格陵兰的复兴地带，从这里用最快的速度奔跑估计至少要五天以上，除非坐传送。而整个格陵兰只有卡罗尔城有一个传送连通着萨特恩的王城。尽管很是疑惑聂岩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但他们只能暂且压下心中的疑惑，先刷怪萧红明再说。升了18级之后，唐瑶对灵蛙的法伤高了一些，因而他们刷得动精英了，开始按照聂岩提供的坐标寻找精英。不知道过了多久，聂岩清醒了过来，他躺在地面上，冰冷的雨水打在他的脸上，刺骨如利刃一般。聂岩赶紧从地上爬了起来，看了一下背包，勇气之章和自由之章还在，这才舒了口气。系统，你发现了多罗的虚幻之境。看到系统提示，聂岩明白了，这是一张任务地图，这是一片茫茫的旷野，天阴沉沉的，冷风呼啸，下着大雨。聂岩看了一下，这里是一个封闭区域，无法使用回城。一些骑乘着黑色骸骨战马的骑士在旷野中游荡，他们穿着一身黑色的金属甲胄，手持三码多长的金属长矛，但是他们没有头部。聂岩进入前行状态，慢慢靠近其中一个骑士，无头骑士，死亡的30级，血量1200 1200。系统，任务进度一，击杀20个无头骑士。不知道在这张任务地图里死亡会是什么样的结果，这些无头骑士怕是不太好对付。聂岩的实力越级杀这么高等级的怪实在太勉强了，他扛不住无头骑士的攻击，更别说命令无头骑士了。贸然使用亡灵祭礼是一种很愚蠢的举动，
聂岩在官网上搜索无头骑士，发现官网上没有任何关于无头骑士的介绍，他只能作罢，自己想办法。自身属性不够，那就只能找寻怪物的弱点。想了一下，聂岩对无头骑士进行了试探，跑到了距离无头骑士大约70多码的地方，用当初对付蝎尸时的办法，用箭矢定射地面是否能吸引无头骑士的注意，来侦测无头骑士的视野范围是多少。观察无头骑士的动作，聂岩发现无头骑士的动作十分笨拙，尤其是转身的时候十分缓慢。嗖嗖嗖，三道箭矢钉射在了无头骑士前方大约30码左右的地方。无头骑士突然动了一下，催动骨马朝前狂掠了20多码，强劲的冲击速度带起了一股旋风，这家伙的瞬间爆发速度起码达到了120以上。没想到看似动作笨拙的无头骑士，一旦发现敌人冲击速度竟然这么快，聂岩被吓了一跳，开启急速撤退，退开很远。无头骑士的感知距离大概是35码，冲击速度120，正面对抗压根不是聂岩这个等级能够对付的。聂岩看着远处的无头骑士苦恼不已，骑士冲击速度越快，对攻击的加成属性越高，无头骑士的等级高了他这么多，要是发现他，说不定上来就把他给秒了。无头骑士没有发现敌人，在原地站定，缓缓驱动脚下的马匹。身为亡灵，他们的关节十分僵硬，因而转动的时候动作十分艰难缓慢。看着无头骑士笨拙的动作，聂岩忽然灵机一动，绕到无头骑士的背后，用同样的方法在后面试探无头骑士，射出一道道箭矢，摸索无头骑士对背后的探查范围是多少。经过十多分钟的试探，终于确定了下来，无头骑士对背后的探查范围是很小的，只有3-4码左右，而且即便无头骑士探查到背后有动静，他驱动马匹转过头至少也要半分钟左右的时间。聂岩微微一笑，这就好对付多了，托起手中的弩箭朝着无头骑士射了出去，嘟嘟嘟，三道箭矢钉射在无头骑士的身上，26 29 31，三个伤害值从无头骑士的头上飘了起来。无头骑士发现背后被攻击，驱动马匹调转方向，聂岩自然不会停在原地不动，绕着无头骑士跑，一直射击无头骑士的后背。无头骑士不管如何驱动马匹都无法正对聂岩，在原地打起了转，始终发现不了聂岩在哪，以他不高的智慧根本不知道该如何应对。嘟嘟嘟嘟嘟嘟，一道道箭矢一刻不停，持续的伤害输出令无头骑士的血量迅速减少。三分钟左右，无头骑士倒在了地上。系统，任务进度一，击杀无头骑士120，完美。聂岩走上去将无头骑士掉落的东西捡了起来，有两个银币，另外还有一张破损的图纸，上面画满了各种图形，无头骑士多罗的骑射弩图纸，数量110，需求高级铁匠，无头骑士多罗的骑射弩亚传奇物品，需求力量800，物品属性攻击300,007,327，30穿刺伤害，30概率3倍暴击伤害，附带100点火焰伤害，五重劲射，负重56磅，使用者限定盗贼骑士战士。没想到竟然是亚传奇级的物品，属性确实惊人，让聂岩惊叹，不过56磅的重量和需求800的力量还真让人有点望而生畏，估计至少要到60-70级了才能拿得上。集齐10张残破的图纸就能制作这亚传奇级的骑射弩了吗？聂岩看了一下制作骑射弩的原料，上等魔法楠木石，上等火母金13，魔法的黑纹金3，魔法的符文13，火晶之髓1。看到这些材料，聂岩啧舌不已，上等魔法楠木，上等火母金石稍微好找一些，但是价格昂贵，是比较珍惜的材料。至于魔法的黑纹金，魔法的符文石，所有加持魔法的东西都是极为稀有的。至于火晶之髓，传说中的东西，反正聂岩上辈子没见过它长啥样，即便找到材料做出这把无头骑士多罗的骑射弩，聂岩暂时也无法佩戴，只能暂且作罢。不过现在可以先把图纸收集起来，等以后再想办法做这把骑射弩。第64章，称号亡灵猎杀者。看了一下系统提示，让聂岩感到纳闷的是，杀了一个无头骑士竟然没拿到一点经验值，这张地图里的怪是不给经验的。看了一下任务状态，继续下去再说，不知道完成任务之后会有什么效果。聂岩掌握了干掉无头骑士的技巧，对付这些生物就变得易如反掌了，无损的射杀了一个个无头骑士。看了一下任务状态，1620，同时也凑到了3张图纸。无头骑士多罗的骑射弩图纸碎片爆率还不错，至少让聂岩看到了凑齐的希望。聂岩杀掉几个无头骑士之后，开始尝试使用亡灵祭礼命令无头骑士，把无头骑士的弱点摸透之后，他已经确定只要保持身位在无头骑士们背后就不会有危险，因而他可以放心大胆的使用亡灵祭礼。亡灵祭礼的成功率有点低，不过总有成功的时候。一次次失败之后，聂岩终于聚集起了五个无头骑士，指挥五个无头骑士开始疯狂地扫荡刷怪，速度快了很多，很快便完成了任务。系统，任务进度一完成，你获得初级亡灵猎杀者称号。系统，任务进度二，击杀无头骑士，数量0200。聂岩看了一下自身的状态，初级亡灵猎杀者称号
可以让他在所有人类国度获得一点尊敬值。每个玩家可以拥有很多称号，比如银武，比如大盗贼，比如神木等等，这是职业荣誉。另外还有一些特殊的称号，比如神之信徒，又比如现在的亡灵猎杀者。每个称号往往会有特殊的属性加成，比如初级亡灵猎杀者可以获得额外的一点尊敬值，这个称号奖励还是不错的，毕竟整个人类国度那么大，增加了一点尊敬值以后有很大的用处。完成树妖灵副本，购买店铺，加上建立工会，可以获得一定的尊敬值。聂岩在卡罗尔城的尊敬值已经达到了19点，现在又有额外的一点尊敬值加成，尊敬值已经达到20点。城市的尊敬值是很难提升的，小镇村落的尊敬值则比较容易一点。至于人类国度尊敬值，聂岩前世也只拿到过一次，那就是获得大盗贼称号时，在人类国度有额外的5点尊敬值加成。当然大盗贼称号还有其他额外的奖励。没想到这个初级亡灵猎杀者竟然有额外的人类国度尊敬值加成。看了一下下一个任务，没想到任务进度2还是击杀无头骑士，击杀数量比任务进度1多一些。这个任务这石骨怪有了5个无头骑士之后，聂岩击杀无头骑士的速度比之前快了很多，继续做着这个任务，想要看看后面的任务奖励会是什么。过了很久，聂岩终于凑齐了10张无头骑士多罗的骑射弩碎片，这些碎片在他手心发出耀眼夺目的光芒，最终慢慢合成了一张完整的图纸。这是一把重型弩箭，要是力量不够还真很难拿得起来，而且这把弓弩这么重，佩戴在身上将会极大的影响移动速度，所以无法经常带在身上，放在背包里，碰到需要的时候才用一下。这还差不多，把图纸放进背包里，看了一下进来之后的收获，除了几件30级装备之外，还出了3张装备图纸，一张30级的白银装备图纸，2张30级的青铜装备图纸。装备图纸都是比较稀罕，青铜装和白银装在普通玩家们当中有很大的市场，毕竟他们买不起黄金装备，因而只能用青铜装备，白银装备凑合。以后如果聂岩开出一家装备店，雇佣一些高级铁匠、高级裁缝，就可以生产这些装备了。这些装备属性还算不劣，可以赚到很多钱。这里装备图纸爆率很高，在聂岩看来，这些东西都是金灿灿的金币。未来聂岩手头除了药店，其他各种店铺也是必不可少的，包括装备店。等未来商业繁荣了，想做到垄断是很难的，但只要占到一定的市场份额，那就能赚很多很多的钱。他可以从现在开始慢慢做准备。又发现一个无头骑士，聂岩指挥手下的5个无头骑士杀上去，一阵群殴把无头骑士干掉，再寻找下一个目标。2个小时过后，聂岩完成了任务进度2。系统，任务进度2完成，你获得了终极亡灵猎杀者称号。看了一下终极亡灵猎杀者的加成状态，所有人类国度尊敬值加2，没想到还能继续提升尊敬值，尊敬值提升了，对未来做任务在各个城市发展都是很有好处的。系统，任务进度3，击杀无头骑士02000。这个任务开始变得越来越恐怖了，可是对任务最后结果的好奇，聂岩还是坚持了下去，继续深入。聂岩渐渐发现这片多罗的虚幻之境非常广阔，可以用辽阔无边来形容，走了好几个小时一直走不到头。3个多小时过后，聂岩发现了这片多罗虚幻之境中央一座神殿建筑，占地极广，宏伟壮观，就像希腊神庙，高大的石柱高耸矗立，柱子上布满雄狮的雕刻，一层层阶梯通向大殿，大殿殿门紧闭，高达6码的巨大铁门被岁月剥蚀了，但仍然给人一种森然的感觉。聂岩在神殿外面徘徊了一下，发现神殿门口聚集了至少数百全身黑甲的无头骑士，尽管对这座神殿很是好奇，但他不敢冒险，绕开这片神殿继续乖乖地刷无头骑士。虽然无头骑士不给经验，但出产的东西却是极为不错，总算可以弥补一下。令聂岩有点纳闷的是，虽然他杀了无数个无头骑士，他的红名却消得很慢，半天不见动弹。这个地方当真古怪的紧。在临近下线的时候，聂岩抱出了一个背包，初时不以为意，看了一下之后发现竟然是32个背包，魔法符文背包，32个空间，在其他地方就连普通的24个背包都很稀有，28个背包更少见，没想到在这里爆出来的32个背包，即便到40-50级的时候，32个背包也是非常值钱的，目前市场上根本买不到。把背包整理了一下，换下一个20个背包，把32个的换了上去，背包里立马多出了很多空位，要是能弄到更多的魔法符文背包，能让空间大上不少。既然爆出第一个魔法符文背包，证明刷无头骑士还是有一定概率出魔法符文背包的，说不定还可以出第二个。聂岩更有动力了，如果有5个32个背包，到50-60级都不用换背包了，每次出门的时候就可以多备一些消耗品，免得没事就用回城卷轴往城里跑。在聂岩努力刷无头骑士的时候，外面已经闹翻天了，唐瑶升到了18级，开始猛冲19，破天那里也紧咬着不放松，冲到了17级，半醒的狐狸等人也不甘心就这么被落下，一股练级之风悄然地刮了起来。聂岩大哥怎么还没消息？丧有点担心地问道。这时候他
他应该在游戏里，没有挂回城里，证明他现在还是安全的，我们没必要太担心。唐瑶道，虽然他心里也有点担心，但没有表现出来，遥遥不时地给聂岩发了一条又一条信息，却始终没有收到回音。一个又一个精英死在了唐瑶的手里，但是他仍然没找到杀人狂魔勋章。不过经验猛涨，练级很快，红名也正渐渐消下去。因而唐瑶还是没有放松，迷雾之尘用光了，那就让 Sun 到星空药店借点钱，凑钱买上一些再说。聂岩曾对鸟不圣诞交代过，唐瑶如果需要钱就先借给他，更何况唐瑶给星空药店送来了几张终极药剂配方，这些配方的价值远远超过了唐瑶支取的金钱。丧还把唐瑶等人爆出来的装备充实到工会仓库里，然后帮他们补充了一些消耗品。飞梦森林二十级渡渡鸟刷新点，往日这里没什么玩家，现在却是十分热闹，至少聚集了七八十个凯旋工会的玩家。破天好不容易凑出了十二个会小型范围魔法的法师一起组团练级，用群攻魔法刷怪，两三十个盗贼在森林里穿梭，把一群一群的渡渡鸟引到丛林间的一片空地，然后法师们施展范围魔法，成片成片的范围魔法落了下去，砸起一片片的伤害。范围魔法是极为耗魔的，他们的魔法值跟不上了，后面立即有一大帮圣眼法师走上来，对负责伤害输出的法师们引渡魔法，保证他们的魔法始终处于比较多的状态，再不行就喝魔法药剂。十几道范围魔法交织在一起，成片成片的渡渡鸟倒在了地上，破天的经验值跟着一载一节暴涨，这样一来练级速度也不算慢，竟然也跟上了唐瑶的脚步，追得很紧。至于半醒的狐狸等人，也都找到了一些速度较快的练级方法，疯狂地冲练等级，等级榜上亦是暗潮汹涌。不过唐瑶第一的位置始终没人可以撼动。第一六五章恶魔猎人，一直到游戏关闭，聂岩都没能把击杀无头骑士的任务做完，他在想是不是要挂了才能从这张地图里出来，或者虚幻之境中央那个神殿才是关键所在，进了神殿才能从这张地图出去。不过以他现在的实力，想进那座神殿简直是找死。一出游戏，聂岩的电话便响了起来。喂，呼，终于打通了，你小子在搞什么飞机呢？怎么游戏里密你一直没见你回话？唐瑶急急地问道。遇到了点麻烦，无意间进了一张次元地图，难怪一直没见你出来。有危险吗？暂时出不来，不过没什么危险。那就好，你的红名还没消，要是挂了有够你受的。破天等级已经到十七级了，那家伙憋了一口气拼命练级，想追上我呢。他练级速度还蛮快的，不过暂时追不上你吧。暂时还追不上来，不过过几天就难说了，没有奥数精灵练级实在太难了。唐瑶颇感丧气地道。破天太牛逼了，没了奥数精灵，他的练级速度确实会慢下不少，说不定哪天就被破天给爆了。聂岩问道。杀人狂魔勋章还没找到吗？唐瑶遗憾地道。没有。聂岩皱了一下眉头，唐瑶已经红名到那种程度了，绝对足够了，爆不出杀人狂魔勋章只能说他运气太差。继续吧，就算被破天超过也没什么影响，毕竟他是凯旋帝国的会长，即便被他超了，我们以后还能反超回来。唐瑶神情坚定，咬牙道，不管怎么样我都不会给破天任何机会的，不管用什么办法都不能把第一的位置让给他，迟早有一天也要让他尝尝苦头，有仇不报非君子。唐瑶还对被破天堵了的事情还耿耿于怀，这让聂岩想起了小时候，有一次聂岩和唐瑶被人堵在校门口，狠狠地揍了一顿，发狠的唐瑶改天就找到那人揍了回来，于是那个人再没敢找聂岩和唐瑶的麻烦。在学校里，老师们会教你以德报怨，然而唐瑶的父亲从小便告诉他，以德报怨是不对的，吃了亏就要凭本事找回来，老师教你的是做人之道，而我教你的是生存之道，这并没有谁对谁错之分，因为这世界本就没有绝对的对和错。因而唐瑶的骨子里是一个睚眦必报的人，当然只是对他的敌人。刷灵蛙在二十五级之前应该都能保持领先，等我先出来再说吧。聂岩道。他在那张任务地图里很多事情都做不了。那好，你尽量快点出来，我估计我至少要到二十三四级甚至更高一点才能把红名消下去。唐瑶想了一下道，他的红名实在太厉害了，要是你升级快的话至少要到二十六七级才能消掉。聂岩道。估算了一下，杀人数近百，这红名还真很难消呢，前期很少有人达到这种程度，到后期法师们群攻牛逼了，一次攻城战就得斩杀数百人，他们的红名一般都是不消的，一直保持红名的状态，反正只要他们的尊敬值足够就可以在城市中任意行走。聂岩跟唐瑶聊了一会挂掉了电话。又是一天过去，上了游戏，把任务进度三完成之后，聂岩获得了一个高级亡灵猎杀者的称号，人类国度尊敬值加五，虽然奖励不错，但每天只杀无头骑士已经把聂岩弄得快疯掉了。结果很遗憾的是，聂岩又接到了一个新的任务，系统任务进度四，击杀无头骑士数量06000，每天看着那些无头骑士，聂岩快崩溃了，总不能就这么死回去吧，如果换做普通玩家肯定宁死也不做这个任务了，在这里连级都练不了，挂回去还能继续练级把等级补回来，可是聂岩不能死，
一旦死回去，说不定勇气之章和自由之章都没了。外面的事情，聂岩让唐瑶转达，一切都有序的发展着，倒也没什么不放心的。又是两天时间，聂岩终于把任务进度4给完成，获得了一个初级恶魔猎人的称号。看了一下初级恶魔猎人称号的状态属性，所有人类国度尊敬值加8，附近五马内所有黑暗生物属性10，恐怖的状态。且不说尊敬值，这削减五马范围内所有黑暗生物10属性类似于光环的东西，实在大强了。两天时间换了个初级恶魔猎人称号，对以后的发展将是非常有益的。然而即便这个初级恶魔猎人的称号再强，聂岩也无语了，因为他又接到了任务进度5，击杀12000个无头骑士。有了初级恶魔猎人称号之后，聂岩击杀无头骑士的速度又快了几分，但是12000个无头骑士那可不是小数目，如果换作普通的30级的怪，足以让聂岩从17级升到25级了。看了一下等级榜，唐瑶23级，破天22级，等级榜上其他人也都20级左右了，聂岩还是只有17级。即便一直无法提升等级，这个任务还得继续做下去，只要聂岩出去，想追上等级榜上那帮人还是很快的。这几天聂岩在神殿门口徘徊了很多次，有几次都差点忍不住想进神殿，就算死也不用在这里磨时间，但是后来理智还是让他忍住了。从游戏里出来，放下游戏头盔，这几天不停地刷无头骑士，把他给闷坏了。你怎么还没出来？唐瑶纳闷地问聂岩。别提了，我估计我还得过很久才能出来，聂岩郁闷地道。这个任务需要的时间实在超出了他的想象。到底是什么任务需要这么久？唐瑶诧异地问道。就是一直不停地刷无头骑士一些亡灵怪，聂岩道。他不知道如何才能出来，只能试着先把刷无头骑士的任务做完，看看外面情况怎么样。外面发展倒是不错，郭淮说他已经从星空药店拿了钱，在7个城市买了16块地皮，都是你说的那些地块，有些地块被人抢走了，只能算了。工会已经顺利晋升2级工会了，还有那个精英团，你到底在哪找了这帮这妖牛逼的人？两天打穿了10个副本，而且很多都是专家级的，至少也都是高手级的。据说下午刚刚打穿了美杜莎巢穴，我的老天爷，他们是什么？唐瑶翻了个白眼，他被璀璨刀光和带头大哥七仔等人吓到了。聂岩微微一笑道，这在我的预料之中，璀璨刀光和带头大哥七仔本身的装备在那里摆着呢，他们的技术更是没话说，这群人组在一起爆发的能量是相当大的。唐瑶开始跟聂岩说起了工会里的一些事情，璀璨刀光和带头大哥七仔等人几近疯狂地打穿了各大副本，这个消息是要在工会事务里面公示的，结果可想而知，直接把工会里的玩家们惊呆了。两天打穿10个高手专家级的副本，这是什么概念？璀璨刀光等人打出来的装备绝大部分都用不了，便留给了工会里的二线团队，比如雨兰团队，还有郭淮挑选实力不错的玩家组建的团队，这些二线团队也迅速地发展了起来。牛人部落从刚开始建立便迅速地扩张，虽然不甚完备，但已初见雏形的工会仓库还有星空药店做后台，再加上璀璨刀光带头大哥七仔等人疯狂表现，让玩家们更加深刻认识到牛人部落未来的发展潜力。这些进入工会的玩家们纷纷呼朋唤友招朋友入工会，因而在工会升级为二级工会时又掀起了一波入会高潮，牛人部落表现出了强劲的势头，并和神圣罗马帝国展开了合作，这使得凯旋和光明盛宴感到了极度的不安，于是便有了摩擦。三日下午，几个牛人部落的会员在野外练级，被几个凯旋工会的会员送了回来，那些凯旋的玩家们叫嚣着迟早要把牛人部落工会全灭了。四日，各个地方牛人部落的玩家们都遭到了骚扰，到晚上的时候已经死亡60多个。五日，骚扰还在继续，累计死亡100多个，牛人部落里升腾起了一股怨气，被郭淮暂时安抚了下来。凯旋势大，是卡罗尔城的第一工会，牛人部落暂时还惹不起，爆发大规模工会战的话，牛人部落肯定吃亏，神圣罗马帝国站在自己的利益角度未必肯把自己搭进去。郭淮告诫玩家们，在牛人部落还不够强大的时候，暂时只能先忍着，在外面练级的先不要把工会勋章亮起来，但还是有一些对牛人部落有归属感的玩家们在野外练级亮出了工会勋章，虽然被凯旋的人围杀，也放倒了几个凯旋的人，频繁发生的摩擦给人一种山雨欲来风满楼的感觉，凯旋和光明盛宴怕都已经按耐不住了吧，要是逮着机会，凯旋和光明盛宴绝对不会放过，给牛人部落致命的一击。而聂岩却还只能待在那张任务地图里，使劲地刷着无头骑士，没有经验消不了红名，只能抱一点东西聊作安慰。第166章终极，聂岩像往常一样下了游戏，喝了杯营养液，正准备学习锻炼，突然听到外面急促的敲门声，咚咚咚，不知道是谁。聂岩站起来把门打开，两个熟悉的身影映入了眼帘，是爸妈回来了。聂岩父亲脸上的轮廓跟聂岩十分相似，虽然只有40多，却已有了不少白发，穿了一身笔挺的西装，英伟的身材，挺拔的身姿，不自觉地流露出军人的气质。聂岩母亲年轻的时候是个美女，但岁月蹉跎，眼角已生出一些鱼尾纹，
但仍然可以感觉出雍容优雅的气质，跟那种小市民是完全不一样的。这也是聂岩母亲在众亲戚朋友们间格格不入的原因吧。聂岩父母风尘仆仆，脸上满是倦怠，怕是已经几天几夜没有合过眼了。爸妈，聂岩鼻子一酸，泪水溢满眼眶，前世今生发生的事情实在太多太多了，又见到他们两老，不禁悲喜交加。小岩，对不起，把你一个人丢在家里。聂母揽过聂岩，哽咽失声，他们把聂岩丢下实在有点迫不得已。爸爸妈妈回来了。爸妈，没事，我明白，你们平安回来就好了。聂岩道，他明白爸妈的苦衷，重生一次，他不再是以前那个无知的混蛋了，能再见到爸妈，是上天对他的恩赐。小岩好像长高了，也壮了。聂母慈爱地道，爸妈你们几天没合眼了吧，赶紧去休息一下吧。聂岩似乎比以前懂事多了。聂父看着聂岩往日里不苟言笑的脸上，也露出几分慈祥和蔼的笑容。我说过男孩子要学会自立，你太宠他了，这段时间我们没在身边。聂岩懂事不少。聂父开怀的笑道。聂父是一个古板的人，父子俩一直没什么交流。一儿小的时候，聂岩跟父亲之间总有一种生疏感，不过重生之后，聂岩也理解了父爱跟母爱的表达方式是不同的。一家人终于团聚，聂母惊讶地发现聂岩竟然会做饭了，而且手艺不错，令他大感欣慰。看来他们走的这段时间，聂岩确实学会了自立，比以前更加踏实稳重了，而且身材壮实了不少，不禁十分欣慰。晚饭的时候其乐融融，温馨的感觉让两世人的聂岩再次体会到幸福的来之不易，一股强大的信念从他心中慢慢滋生，他必须要有足够的力量守护住这个家。让阿琛过来一起吃饭吧，这段时间他帮我们忙里忙外的，跟着我们吃了不少苦。聂母道。他口中的阿琛是聂岩的一个堂兄，从小就跟聂岩一家很亲近，这段时间他跟聂岩父母是一起出去的，你别多事了，他好不容易才回趟家，让他跟家里人多聚聚。聂父呵斥道。聂母笑了笑，想想也是，我们向罗明他们借的钱也该还给他们了。聂父道，当初借钱的时候罗明这些人没少刁难他，这次他荣归故里，总算扬眉吐气了，在边境赚来的钱足够把钱还上，让一家人衣食无忧了，而且他搭上了线，很快就能把公司开起来，未来前景一片大好。他们借的钱我已经还上了。聂岩道。想到这几个亲戚，他心中冷笑，他要让父母从今天开始跟这帮所谓的亲戚划清界限。你说什么？聂父愣了一下。聂岩把钱还上了，爸妈走的这段时间，大舅他们来我们家催了好几次账，无奈之下我只能找姚子借了点钱，先把账还上了。聂岩道。混账，罗明这帮混蛋。聂父面若寒霜，重重地拍了一下桌子。聂岩说话的时候虽然没表示什么，但他可以想象出来聂岩到底受了多大的委屈。当初他们把聂岩留在家里，一方面是因为边境太危险无法把聂岩带在身边，另一方面就是为了让罗明等人放心。然而在他们走的这段时间，罗明这些人竟然会像一个孤身一人在家的孩子催债，令聂岩不得不找同学借钱还上，这也太过分了。尼菩萨尚有几分火气，聂母也很生气，罗明可是聂岩的大舅，他怎么能这样，既然钱全都还上了那就算了，从此以后我们跟他们断绝交往，我们家没那样的亲戚，不过我们的把钱还给姚子，找个时间请姚子吃个饭，这回多亏他帮了忙。聂父道。他对聂岩充满了歉疚，好在聂岩成熟了，否则才18岁的孩子，若是因此留下什么心理阴影，他们的歉疚一辈子。我晚上给姚子打个电话，让他明天过来吃饭。聂岩道。他这段时间一直在想，罗明这些人为什么会来催债，说不定跟林家那个女人有关，不过反正事情都过去了，他也没必要揪着不放。罗明他们来催债直接导致了父母跟他们决裂，父亲开公司的时候自然不会让这些所谓的亲戚挤进公司了，林家反倒是帮了聂岩一个大忙，什么时候让老林和老刘来我们家一趟，这次也多亏了他们。聂父道。那些亲戚还是不如这些生死过命的老战友啊。是啊，聂母点头道。一家人聊到了晚上。爸妈你们早点休息吧，明天才有精力。聂岩道。实际年龄20多岁了，但是顶着18岁的躯壳，无奈只能办懂事，讨一下父母的欢心，你也早点休息吧。聂母摸了摸聂岩的头，慈爱地道。聂父虽然不说，但聂岩可以感觉到他心里是极为开心的。从客厅里回到自己的房间，聂岩躺在了床上，爸妈都回来了，这种感觉是极为舒心的，今天是他重生以来心里最踏实的一天。看了一眼床边静静躺着的头盔，未来还会发生很多事情，但是一切都在稳步的发展，不管怎么样他不会再让他的家庭重复以前的老路了。接连三天时间，聂岩晚上的时候进游戏刷任务副本，白天的时候陪父母走亲访友。罗明舅妈姑妈那样的人毕竟是少数，还是有很多亲戚在他们一家困难的时候接济过他们。父母串了一下门，请唐瑶到家里吃了一顿，又去林叔叔刘叔叔那里走了一下，还有聂岩的堂哥阿琛。才第三天，聂父便开始紧张地筹备公司的事情了，那边好不容易接上头，要是不赶紧把公司办起来，那边的线很容易断掉，注册个公司本就不是件麻烦事，有固定业务
招募点人手便能运作起来。聂岩父亲做的是暴利的生意，而且不愁市场的问题，那边有人发货运过来，这边国家立即高价收购，不然前世聂岩父亲也不会在短短一两年就攫取了巨额的财富。当然公司扩大之后，正经生意也做，当然不过是掩人耳目罢了。父亲那边刚开始一直顺风顺水，因而聂岩把心思放在信仰里面就可以了。重新进入游戏，看了一下任务状态，11997-12000，还差三个就能完成这一阶段的任务了。聂岩还是继续杀无头骑士，反正一直都是如此，他已经麻木了，又干掉三个。系统，你完成了任务进度5，获得终极恶魔猎人称号。这任务做的还真是艰难，要是再来个任务进度6，聂岩绝对会疯掉的。看了一下终极恶魔猎人的状态属性，所有人类国度尊敬值加12，附近10码内所有黑暗生物属性20，附带震慑技能、威慑技能、震慑，可以让目标生物陷入恐惧僵直状态，时间为2秒，距离3码。威慑，施展该技能时可以将附近的怪物驱散，持续10分钟，对高于自身等级20级以上的怪物无效。震慑是一个短距控制技能，还是很不错的，在 PK 杀怪的时候都可以用，至于威慑刷怪的时候还是蛮有用的。最重要的是有了威慑技能，他似乎可以进虚幻之境中心的那座神殿看看了。初级亡灵猎杀者、中级亡灵猎杀者还有高级亡灵猎杀者，奖励虽然不错，但也只是意思一下罢了，直到称号变成初级恶魔猎人、终极恶魔猎人，这个任务的奖励才真正的丰厚了起来。聂岩看了一下尊敬值，之前的尊敬值已有19点，加上12点尊敬值加成，他在卡罗尔的尊敬值总共有31点了。现在的他红明状态回到卡罗尔城也没什么关系，卫兵是不会杀他的。紧接着聂岩又接到一个任务，系统，恭喜您完成了一轮任务，力量加10，敏捷加10，智力加1哦。系统，任务进度6，击杀30级以上亡灵生物，数量050000。聂岩看到任务进度6字眼的时候，差点有一种想要杀人的冲动，但看到后面不是无头骑士，松了一口气。这个任务只要求击杀5万个30级以上的亡灵生物，并没有要求一定要在这里完成，到外面也能做。不知道高级恶魔猎人称号有什么奖励，另外高级恶魔猎人称号是不是已经封顶了，或者还有第167章钥匙，还是不能使用回城卷轴，不过有了威慑技能，聂岩现在可以去神殿那边看看了。聂岩领着刚刚命令成功没多久的五个无头骑士朝远处那栋古老宏伟的神殿建筑走去，朝神殿门口看去，熙熙攘攘数百个无头骑士整齐地排列在那里，守卫神殿门口，一旦有任何生物靠近，他们便会毫不犹豫地挥起他们的骑士枪。神殿大门紧闭，肃穆庄严，聂岩施展了威慑技能，小心地靠近这些无头骑士，进入聂岩的威慑范围。无头骑士们身下的马匹站立了一下，纷纷向两边让开，无头骑士阵列像是被人从中间撕开了，让出一条道来，他们就像一群等待检阅的士兵，分立在两侧。聂岩看到威慑对无头骑士们有效，信步朝神殿大门走去，从这些无头骑士们中间穿过，旁边就是密密麻麻的骑士枪，给人一种寒气森森的感觉。五个无头骑士紧跟在他的身后，一路穿行到了大殿门口，高耸矗立的大门给人沉重的压迫感。聂岩用手推向大门，大门发出咯吱咯吱的声音，缓缓打开一条缝，一束光线朝里面投射了进去，照亮了前面令人压抑的黑暗。系统，你发现了骑士多罗之神殿，好像在亚特兰的历史里并没有多罗这个神位，他到底是什么神？无从知晓，可能是某些小种族小部落树立起来的。怀着疑惑，聂岩朝前面走去，这是一座开阔无比的大殿，由布满印花的白石铺成，一直延伸向前方500000-500码左右的大殿显得极为开阔，甚至能容纳下一个百人骑士团在这里操练，中间一根根高大的柱子，三人才能合抱得过来，高不见顶，仿佛一直延伸向无尽的虚空。聂岩朝大殿中央走去，周围寂静的只剩下聂岩和身后五个无头骑士的脚步声，在空旷的空间里一直扩散出去。对面的神龛上，一束蜡烛发出昏黄的灯火，随风摇曳，好像随时都要熄灭。聂岩走到一半，发现大殿的旁边摆放了一个书架，放着几本厚重的书籍，书的封面用锡金包裹，不过有些灰暗，应该是经历了很长的年岁，有几本是用人类文字记录的，书面上写着骑士多罗之罪证、骑士多罗之传奇等等，另外还有两本是用一些不知名的文字书写。你发现了远古共治年代遗留下来的书册，他们记载了骑士多罗的一生。聂岩将骑士多罗之罪证拿了出来，缓缓翻开一页。多罗，你认罪吗？我以神的名义审判你，愿圣光洗濯你罪恶的灵魂。多罗，请将我堕入地狱，化为不灭的怨灵。多罗是格陵兰一个富有传奇色彩的骑士，在驱逐黑精灵的战争中，他骁勇善战，杀敌无数，然而最后他厌倦了杀戮，在一次捕猎中放过了两个黑精灵少女。后来多罗被查出拥有龙族血统，在光明神殿被处以绞刑，主教将他的头颅悬挂于城门之上，没想到多罗的躯体复活，和他死去的战马一起
离开了神殿。从此格陵兰便有了一个无头骑士的传说，有很多格陵兰的居民曾经看到过无头骑士游荡的身影。聂岩扫了一眼众多书册，伸手去拿另外两本书册，当他触及其中一本书的时候，一股神奇的力量进入了他的身体，他的脑海里印出了一段段文字。尊敬的勇士多罗，愿您的灵魂得到安息。黑精灵少女杀系统，你学会了黑精灵语。聂岩看了一下，这本书是一篇颂文，可以安抚亡灵，大致看了一下其中的词句，便把书册放了回去。这些东西没有实际的意义，但是学会了黑精灵语对他而言是一个不小的收获。聂岩再伸手去拿另外一本，一股彻骨的寒意从脊梁处升了起来。这本书册蕴含了强大的死亡力量，这种力量仿佛要吞噬一切生机。系统，你学会了凡比亚亡灵语。凡比亚亡灵族是亡灵族一个很小的分支，他们都是一些亡灵法师，生活在格陵兰北部的地底，终日宿眠于阴冷毫无生气的墓地，他们与死尸共舞，散播瘟疫，宣扬死亡。看了一下这本书册，多罗的死亡之书，亚传奇物品，给亡者以敬意。物品属性，手持该物品时，附近50码内所有生物属性削减50，包括玩家自己。死亡的玩家遭到亡灵之诅咒。属性10，持续2个自然日，玩家自身遭到诅咒，每10个自然日力量2，体质2，智力加10。该物品拾取后绑定。系统，你是否绑定该物品？聂岩赶紧把多罗的死亡之书放下，这显然是件亡灵巫师的物品，只有亡灵巫师们才敢用这么恐怖的东西。一旦持有这死亡之书，意味着那个亡灵巫师将走上极端变态之路，最后会死得很惨，还是有所成就，这就很难说了。每10个自然日被削弱力量和体质，这可不是开玩笑的。不过智力的极端发展可能会催生出一个畸形的怪物。学会了凡比亚亡灵语，暂时还用不到的样子，不过以后就说不定了。懂亡灵语的话，跟敌对阵营亡灵族接触的时候十分有用。放下多罗的死亡之书，在书架上找了一下，没有发现其他的东西，然后朝神龛方向走去。神龛昏黄的烛火之下，一个黑色的盒子静静地放在那里，雕琢得异常精美，黑精灵优美的文字如同坠花点缀在盒子的外面，在烛火的照耀下反射出道道迷人的光彩。奇怪的盒子仿佛有一种神秘的力量在召唤着聂岩。聂岩让一个无头骑士上前试探了一下，没有发现任何危险，这才慢慢地走了上去，小心地打开这个黑色的盒子。好在没有触发机关，盒子里面用红色的布料做底，静静地放置着一把暗金色的钥匙。这把钥匙只有小拇指般大，做得极为精巧，诡异奇特的雕刻工艺让人叹为观止。钥匙，看到这把钥匙，聂岩立即想起了外面的暗金宝箱，这把钥匙很可能是用来开那个暗金宝箱的。聂岩将这把暗金钥匙收了起来，放进背包。一个暗金宝箱是相当值钱的，里面出的东西再差，至少也得是暗金级的物品。正在这时，大殿门口传来砰的一声重响，门被打开，一个高大的全身披挂着厚重黑色甲胄的无头骑士出现在了神殿的门口。他比普通无头骑士高出很多，长达5码的巨型骑士枪散发着森冷的杀气。聂岩给这个无头骑士丢了个侦查，无头骑士波罗，30级领主，血量28000028000。聂岩倒抽了一口凉气，竟然是30级的领主，在这片狭小的神殿碰到30级领主，他绝对死定了。拿出回城卷轴看了一下，发现回城卷轴还是无法使用。无头骑士多罗驱动脚下的马匹，挥舞骑士枪朝聂岩冲去，一股强大的死亡之气散发开来，威慑对精英。领主级生物效果非常有限，完了。聂岩赶紧让身边的无头骑士驱动脚下的马匹朝无头骑士多罗冲去，阻挡无头骑士多罗的冲击。聂岩知道这几个无头骑士是绝对挡不住无头骑士多罗的，他转身想跑，地上突然升起一些骷髅骨手，牢牢地抓住他，让他无法逃跑。聂岩挣扎了一下，这些骷髅骨手牢牢地抓住了他，令他无法动弹。下一刻，聂岩发现了一件令他诧异万分的事情，无头骑士多罗竟然穿过了5个无头骑士向他冲来，太诡异了，难道这个无头骑士多罗只是一个虚影？无头骑士多罗越来越近，举起骑士枪，眼看着下一刻就要穿透聂岩的身体了。系统，你是否愿意相信多罗是无辜的？选项一，是，多罗是无辜的。选项二，我需要更多证据才能做出裁定。选项三，多罗死有余辜。聂岩稍思片刻，敏锐的直觉让他迅速的在几秒钟之内做下了决定，选了第二个选项。公正、信义、自由、勇气、智慧等等才是信仰的真意。噗，无头骑士多罗的骑士枪洞穿聂岩的心脏，鲜血四溅，我错了吗？聂岩两眼一黑，倒了下去。不知道过了多久，聂岩迷迷糊糊间醒来，发现自己倒在祭坛冰冷的石头上，周围仍然是一片空旷和荒寂，就像做了一场梦一般，仿佛之前发生的一切都是虚幻的。看了一下背包，勇气之章、自由之章都还在，终极恶魔猎人的称号也在。看了一下，发现自己的状态栏里还多了一项属性，公正。虽然不知道它到底有什么用处，
没有任何属性加成，但应该是有益无害的。看来最后那个无头骑士多罗只是一个任务而已。让聂岩感到兴奋的是，他终于从那张任务地图里出来了，在里面憋了整整六七天了。聂岩爬了起来，活动了一下有点僵硬的身体，目光落在了背包的角落，一枚黑色的钥匙正闪闪发光。第168章红明进城。带着激动的心情，聂岩朝发现暗金箱子的地方走去，走到暗金箱子旁边，尝试用这把钥匙开启箱子。钥匙跟锁孔十分吻合，他可以感觉到锁孔里面的构造是非常复杂的，只怕专家级的开锁也未必能打开。系统，宝箱开启中。10。过了一会，箱子吧嗒一声打开了，聂岩在里面摸了一下，竟捞出不少东西来。这箱子还真是个百宝箱。把东西统计了一下，火晶之髓数量3，魔法的黑纹晶数量6，魔法的符文石数量6，都是制作无头骑士多罗的骑射弩的材料。这些东西要是让聂岩去找的话，根本不知道去哪才能找到。没想到开启这个暗金箱子直接拿到了这些原料。至于骑射弩的另外两种材料，上等魔法楠木，上等火母晶石，虽然比较贵，但拍卖行里偶尔也会出现，并不是特别稀有。除了这些材料之外，聂岩还拿到了一枚宝石和一本技能书。黑暗宝石9，可用于镶嵌，附加属性将攻击中的石改为黑暗穿透伤害，一概率无视防御。装备需求时，这块宝石竟然是九品质的宝石，九品质的宝石算得上超级极品了。聂岩苦笑了一下，虽然有这么好的宝石，他似乎找不到适合匹配的装备来。如果把这种九品质的极品宝石镶嵌在低级装备上，无异于一朵鲜花插在牛粪上。除非能找到亚传奇级的装备才比较匹配，如果能把那把骑射弩制作出来，还是比较匹配这枚宝石的。至于另外一本技能书，聂岩看了一下，身形一颤，竟然是开锁技能，而且还是开锁技能中最好的开锁专家技能书，附带两项特殊效果，每次开启宝箱时，实概率额外获得一点技能熟练度，无视宝箱等级+1。目前只有初级开锁技能，但对聂岩来说，锻炼开锁技能熟练度却并不是什么难事。他知道不少上锁宝箱的位置，大不了花点时间把开锁技能等级冲上去，这样就能开高级宝箱了。将开锁专家学掉，聂岩站了起来，搜索了一下附近，没有其他的箱子了，这才站了起来。他的背包已经差不多快满了，若不是后来又爆出一个魔法符文背包，背包空间早就不够用了，该回城了。反正卡罗尔城的尊敬值已经超过30点了。将背包里隐藏相貌的黑袍拿出来穿了上去，红明状态是无法隐藏的，只能作罢。聂岩开始读取回城卷轴，一道白光闪过，回到了卡罗尔城的传送阵。这时卡罗尔城传送阵旁边正聚满了玩家，他们或是正在组队准备去练级刷怪，或是在等人，有的刚从各地传送过来，他们看到一身黑袍的聂岩，都用呆滞的眼神看着他。操，红明状态都敢回城，他不想活了，不想活了跟老子说一声，老子送他回墓地啊。他杀了多少个人，红明都红成这样了，他不怕卫兵把他宰了吗？玩家们纷纷让开一条路，小声的议论着。聂岩穿着一身黑袍，面目隐藏在黑袍之中，再加上耀眼夺目的红明，给人一种神秘莫测的感觉，看不清聂岩的脸，但玩家们第一感觉便是这家伙很危险。聂岩扫了一眼附近的玩家们，这些玩家们只觉得心神一凛，赶紧退开。城内禁止 PK， 但聂岩的红明状态还是给玩家们很大的压力。一队全身银甲全副武装的卡罗尔城卫兵朝这边走了过来，玩家们赶紧让开一条道，这家伙死定了。这群玩家们幸灾乐祸，聂岩根本不可能打得过这帮卫兵。这对卡罗尔城卫兵至少都是100级以上的精英，整齐的制式装备散发着强烈的肃杀之气，但是接下来发生的事情就像是一道惊雷，让他们全都愣住了，思维全都处于停滞状态。这群卡罗尔城卫兵并没有击杀聂岩，其中一个卫兵头领甚至还走了上去，对聂岩毕恭毕敬，尊敬的恶魔猎人大人您好，卫兵头领恭敬地道。聂岩点了点头，没有理会这些卫兵，径直朝牛人部落工会总部走去。这些卫兵平时只能维持治安，在卡罗尔城是没有任何权力的，因而可以不必理会。聂岩跟着群身穿银色甲胄的卫兵擦身而过，什么事情都没发生，这群卫兵竟然不敢杀这个红明的玩家，这简直颠覆了玩家们的认知。操，牛逼，卫兵都不敢杀他，竟然对卫兵里都不理。境界啊，那个牛人走了，他进了牛人部落工会总部，该不会是牛人部落的人吧？厉害，这个牛人部落才刚刚崛起，据说他们工会的精英团两天打穿了10多个高手，专家级的副本，工会会长是等级榜上第一牛人耀子，比破天还牛逼。操，早知道这样老子进牛人工会了。很快的，官方网站上爆出了视频，城内惊现红明，无敌红明吓退卫兵，诸如此类。聂岩走进牛人部落工会总部，在牛人部落工会总部进出的玩家们看到聂岩吓了一大跳，纷纷避开，红明太具威慑力了。他们退开之后，这才想起来这是卡罗尔城，红明是无法进城的。按道理说，
一个红明进了城，在传送阵那边就被解决了。卫兵们杀红明从来都是一刀秒。聂岩走进了牛人部落工会总部。喂，他是谁啊？好牛啊，赶红明进城。你没看见工会勋章吗？是我们工会的人，好像是我们工会的几个老大之一。工会成员们小声的议论，目送聂岩进了工会总部，心里都很是吃惊。聂岩打开工会仓库，把在虚幻之境报道的装备一股脑全塞进工会仓库里，至于配方之类的东西准备送到星空药店去。你终于回来了。靠，吓我一跳，怎么红明还没消掉？郭淮吃惊地道。只要卡罗尔城尊敬值达到30点以上就可以进城了。聂岩道。现在玩家们在城里看到红明可能会吃惊半天，但以后高尊敬值的人多起来，尤其是开通要塞战之后，城里红明越来越多，他们就慢慢习惯了。难怪你敢进来。郭淮恍然。工会现在发展怎么样？运行工会人数已经突破30000了，卡罗尔城最大的工会凯旋帝国到现在为止也就80000人而已。当然他们入会的要求比较严格，工会成员素质比我们高得多。工会人数是有一定限制的，两级工会最多能招50000人，三级工会最多能招100000人，招收的人数越多对工会资源需求越大。低级玩家太多了，就要占用大量的工会资源，以至于实力强的玩家享受到的工会资源就少了，不利用工会的发展。我们应该适当提高招人标准了。我们正在讨论收人的标准，只考虑等级是不行的。郭淮点头道。招人标准肯定是要提高的，至于那种很久不参加工会活动，对工会活动敷衍了事的玩家肯定要踢出工会，这样整个工会的凝聚力才能上来。地皮方面怎么样了？我已经帮你在11个城市买到了36块地皮，全都转到你名下了，这要是说出去能吓到一大帮人了，估计几个大工会的地皮加起来都没你一个人拥有的地皮多。郭淮道。这要是全部开了店铺，以后就算收收租金也能养起数个像凯旋神圣罗马帝国那样的大工会了。聂岩倒没觉得多么惊讶，对郭淮道，现在的发展势头很好，我们一步一步慢慢走，走稳点。听说凯旋那边小动作没断过，前前后后已经有超过300多个玩家被凯旋的人杀过至少一次以上，凯旋现在盯得很紧，有些玩家刚出城就被盯上了，即便没带工会勋章也被堵了，工会有凯旋的人潜伏进来，前几天刚刚清理掉几个。郭淮道。他现在也很头疼，如果这件事情处理不好，恐怕会导致玩家离心，玩家们现在很看好牛人部落，因而即便被杀了这么多人，他们还是愿意留在工会里，但这么下去也不是个事，如果一直不处理的话问题就严重了，他们堵我们，我们也没必要忍气吞声，他们杀我们100，那我们就找回场子，至少不能弱了气势，另外还要做好防御，让玩家们练级的时候最好别告诉别的玩家去哪练级，地图这么大他们不一定能找得到。聂岩道。这是唯一的办法，否则凯旋的人一直骚扰牛人部落的玩家练级，那牛人部落迟早也会被烦死，可是凯旋帝国是大，我们恐怕耗不过他们，这个我想想办法。聂岩道。他忽然想起前世一个有名的玩家组织刺客联盟，现在刺客联盟估计还没建立，要是有刺客联盟那样的组织在里面混一个爵位，估计花点钱就能让凯旋的人头疼了。第69章刺客联盟。前世刺客联盟其实是一个职业玩家联盟，有几个比较知名的职业玩家牵头搞起来的，这个组织的会员遍布了格陵兰帝国和萨特恩帝国，拥有的成员包括6个鹦鹉、3个守护骑士、8个黑暗狂剑士、5个魔导师等等，另外还有一大票成员，人数多达6000多人，几乎囊括了所有精英级的职业玩家，这些人可以是各大工会的成员会长，也可以是自由玩家，进入里面的玩家可以是敌对的也可以是朋友，反正只要达到要求来者不拒。这个联盟比工会更具兼容性，他们的宗旨不是为了争霸天下，而是为了提高职业玩家们的收入，里面分为职业玩家和客户2个部分，在网络上职业玩家积分达到60000以上的人都可以加入，每个职业玩家需要缴纳一定的会费，如果等级够高，比如大盗贼，比如鹦鹉，可以在刺客联盟里领取一定的固定工资，当然每2个星期你至少要接一趟任务，至于客户交纳一定的诚意金之后可以拥有不同的资格，如果资格级别达到，你甚至可以雇佣鹦鹉、守护骑士那个级别的人为你卖命，里面客户的分级用爵位区分，男爵、子爵、伯爵、侯爵、公爵，前世刺客联盟最鼎盛时期捐一个最低爵位的男爵要数万人民币，公爵更是难以想象，因为到公爵级别的时候你就可以让鹦鹉那个级别的人为你卖命了，各个爵位的玩家们可以用游戏币或者人民币在刺客联盟发布任务，职业玩家们则负责接任务、做任务赚取收益，刺客联盟这样的组织是必然要诞生的，趁着刺客联盟还没建立，何不将这么强悍的组织收入囊中，如果建立了刺客联盟，为了刺客联盟能够很好的运作下去，这个联盟必须具有极强的兼容性，不管是敌对的职业玩家、客户都不能拒之门外，而且要维持这个联盟的公正性，这个联盟对下面的玩家和客户是没有约束，完全自由的，客户和职业玩家互相无法看到对方，因而发布任务和接收任务的时候
必须由刺客联盟做中介，刺客联盟从中抽取收益。想了一下，这件事必须有几个人牵头来做，而且这些人在职业玩家中要有很高的威望才行，单靠聂岩是绝对不行的，他人脉不够，而合适的人选至少要半醒的狐狸、爱情杀伤那种级别的职业玩家才行。未来的刺客联盟必将是一个巨大的敛财机器，如果半醒的狐狸、爱情杀伤牵头来做，他们无疑要在收益中分走一杯羹。聂岩不禁肉痛，但如果不由半醒的狐狸、爱情杀伤这样的人牵头，这个联盟根本建立不起来。聂岩权衡了一下，如果刺客联盟建立，他把刺客联盟的主要管理权掌握在手里，拥有踢人、授予爵位的最高权力，那么大权就不会旁落，即便被半醒的狐狸、爱情杀伤分走一部分利益也无关紧要，相反可以用这个利益关系将半醒的狐狸、爱情杀伤跟他绑在一起。聂岩开始创建这个组织，就像一个专门用于联络的频道，会名刺客联盟，宗旨为所有职业玩家和有需求的客户服务，会长匿名，亲王暂缺，拥有管理权限共五名，然后下面的成员分为客户和职业玩家两个组别，分别用爵位表示等级。聂岩完成这一系列的工作之后，他把半醒的狐狸、爱情杀伤拉了进来。半醒的狐狸正在野外刷怪，突然接到了一条系统消息，系统，玩家聂岩邀请你进入刺客联盟特殊频道，是否同意？半醒的狐狸十分纳闷，聂岩在搞什么鬼，想了一下点了确认。另外一边，爱情杀伤也进来了聊天频道里，三人聊开了。半醒的狐狸，聂岩，这个是什么？爱情杀伤，聂岩微微一笑，在频道聊天里道，你们看一下就知道了。半醒的狐狸看了一下联盟简介，这个频道只完成了一小部分，联系了一下宗旨和频道的规则，他很快就明白了这是一个什么样的组织。好点子，爱情杀伤赞赏地道，不错。半醒的狐狸也点头道，你们开始拉人吧。聂岩道，将爱情杀伤和半醒的狐狸设置了亲王级权限。半醒的狐狸想了一下问道，如果这个频道建立并产生收益，我们如何分配？以他的眼光一眼就看出来这个刺客联盟将会在未来造成怎样的影响，又会产生多少的收益。爱情杀伤道，我也是这个想法，你们说吧。聂岩道，他已经把刺客联盟这个标志注册了专利，但如果半醒的狐狸和爱情杀伤要退出去建一个类似的联盟，他还真没什么好的办法。不过半醒的狐狸和爱情杀伤应该会衡量得失的，合则两利，分则两害，我和爱情杀伤各占20%，怎么样？半醒的狐狸试探地问道，毕竟这个频道是聂岩建立起来的，别人是信得过他们才拉他们进来，要价太狠了他也不好意思，而且聂岩到底有多少人脉他们也不清楚，聂岩背后的神秘力量一直是他所忌惮的。当他们工会还在为简单普通难度的泥泞沼泽而忙活的时候，聂岩背后的团队已经打穿专家级泥泞沼泽了，这是一个美丽的误会，你们各占15%，再去拉一个亲王级别的，你们挑选合适的人选，可以给他10%的股份，关于股份的分配你们保密吧，在频道内你们要隐藏姓名。聂岩道，如果有三个巨头就可以彼此制衡，以后再用刺客联盟的巨大利益将他们捆住，即便某一支力量退出刺客联盟，对刺客联盟也不会有太大的影响。聂岩对整个刺客联盟的规则进行制定，聂岩可以看到所有联盟成员的名字，亲王可以看到下面所有会员的名字，亲王间互相是匿名的，下面的会员彼此间也是匿名。聂岩将唐瑶和郭淮拉进了刺客联盟，并设置了匿名，这样一来整个刺客联盟就有5个亲王了。半醒的狐狸和爱情杀伤心中也是惊疑不定，对另外两个亲王的身份十分好奇，他们两个是谁？这个保密。聂岩道，特地关照了郭淮和唐瑶，不要在频道里透露身份，既然聂岩不肯说，他们也不好再问了，我觉得我们可以把法兰叫过来。半醒的狐狸道，法兰那老头也是个权势熏天人脉很广的人，这样对刺客联盟的发展更加有利，叫来的人至少要对得起10%的股份才行。我也觉得可以。爱情杀伤点头道，那就确定是法兰了。聂岩道，迦兰神殿的实力确实不容小觑，尤其是后期出现的那三个魔导师，那可是工会势力的终极力量。过了一会，法兰被拉进了刺客联盟，当他了解了刺客联盟的作用之后，对他们几人的创意大加赞赏，对刺客联盟未来的发展抱有很大的期望。前世刺客联盟的会长是谁，从头至尾都是一个谜，那个神秘的人始终没有泄露他的身份，匿名确实很有好处，可以避免很多不必要的麻烦，因而聂岩决定也把自己的身份保密下去，对刺客联盟的各项规则进行了规范，规定每个亲王必须拉到一定的职业玩家和客户。半醒的狐狸、爱情杀伤、法兰等人开始拉人了，郭淮在聂岩的授意下向各个知名职业玩家进行邀请，一个个职业玩家进入了刺客联盟，群组很快地扩充了起来，其中不乏一些知名职业玩家，他们刚进群组的时候十分诧异，但很快便清楚了刺客联盟的功能，对刺客联盟不吝溢美之词，因为刺客联盟一旦成功运营，对他们来说帮助是很大的，以后他们不用四处拉客户就能接到很多任务了。半醒的狐狸、
爱情杀伤等人清楚地认识到，如果刺客联盟发展起来，远比他们开工作室替玩家做任务或是卖装备赚钱多了，因而将一部分的客源拉了进来。刺客联盟的客户群也开始扩大，短短一个小时，刺客联盟的职业玩家群已经达到了600多人，客户群已有100多个，频道里开始有任务发布了，比如代做任务、代刷 BOSS 等等。一些知名的职业玩家代练的话，给的钱还是相当多的，玩家们如果需要职业玩家代练，会先将钱汇到联盟账户上，如果代练完成客户满意，钱就会打给职业玩家们，相当于一个支付宝的作用。同时职业玩家们也需要完成一个个任务，替联盟赚到钱，他们的爵位才能提升，做更赚钱的任务。聊天频道一下子火爆了起来，有半醒的狐狸等人管理，聂岩完全可以做一个甩手掌柜，这还是刚刚开始就已经有这么多玩家加入了，等以后业务拓展深入，名气越来越大，这个联盟的人将会越来越多，未来等刺客联盟发展起来，那就是他们大把大把捞银子的时候了，前景一片大好。第一期零章抢怪，将刺客联盟的事情安排好，看了一下等级榜，目前等级榜唐瑶25级，破天24级，虽然双方等级差距一直在一级左右，但差距似乎越来越大了。你出来了，唐瑶给聂岩发消息问道。是啊，终于出来了，要不要跟我们一起刷灵蛙？我还有点事，你们继续吧，反正现在看来刷灵蛙经验还是蛮多的。聂岩道，他想练级追上等级榜上那群人并不需要太多时间，过几天再练级也没事，他想先把自身的开锁技能练上去，否则到高等级的地图碰到上锁的宝箱还是开不了。工会仓库里全是30级的装备，他跟唐瑶这段时间刷出来的30级装备加上之前爆出来的，足足500多件了，尤其是唐瑶等人刷了七八天精英灵蛙，每天至少干掉几十只，至少爆出了将近300多件，接近400件的样子，这恐怖的数量令玩家们啧舌。但让他们有点郁闷的是，他们距离30级还早着呢，工会里低等级的装备还远远不够啊。聂岩到各个地方去练开锁技能，一方面是为了练技能，另一方面也是为了帮工会多弄几件低等级的装备，另外几张秩序之章也该去收集了。忙什么事？唐瑶一愣问道。我刚得了一个开锁技能，不过还只是初级，我想把开锁技能等级练得高一点再去高级地图。原来是这样，那好吧。你红名消掉了吗？红名消下去了，不过还是没弄到杀人狂魔勋章，看来你运气不够。那就算了吧。聂岩很是纳闷，杀人狂魔勋章确实从灵蛙身上出没错呀，难道唐瑶的红名还不够厉害？不对啊，他都杀人近百了，有的时候运气来了挡也挡不住，有的时候运气太差也只能无奈郁闷了。聂岩又去星空药店转了一圈，把星空药店的等级提升了一级，变成了三级店铺。另外鸟不胜蛋那边已经招募了一大批炼金师、卷轴制作师、分解师之类的生产职业，基本上前世能叫得出名字的大师及生产职业玩家都接到了星空药店的邀请，以星空药店的财力确实令他们心动，有些人直接签下了合约，有的人尚在观望，毕竟星空药店火了不一定转向其他行业的时候也一定就火，不过他们接到星空药店的邀请之后，暂时不会轻易答应其他一些工会的邀请了，先等等看再说。财力迅猛扩张让聂岩很是高兴，不过他也有一些危机感，几个城市的地皮都被抢购一空了，事实上他所购买的地皮在整个格陵兰帝国甚至连三都不到，还好这些地皮都是比较值钱的地块，以后若是计算价值，价值总量可能能达到格陵兰所有商业地块的30左右，可见还是有很多地皮落到了各大工会、各大团队或者个人的手里。事实上信仰里最赚钱的不是地皮，而是未来重要的军事设施要塞。要塞相当于各个工会的工会驻地，里面也有各种商业店铺，允许普通玩家在里面交易，工会则对里面的各项交易进行收税，对要塞进行管理，还能给玩家分配房屋等等，所以众工会很多时候宁愿把大量精力投入工会仓库促进工会的发展，也不愿意花太多的钱财购买地皮，毕竟买地皮等地皮升值是很漫长的，而工会发展了，未来他们得到的不是一块地皮，而是一座要塞城市。带头大哥七仔他们帮我弄到了几张随机传送之卷，聂岩发消息给郭淮问道。两张，把东西邮寄到我个人仓库里吧。好的。聂岩感觉自己要做的事情实在太多了，有一种忙不过来的感觉，重生可以做的事情很多，他无法一次性做完，只能挑一些去做，尽量的提升自己的实力。聂岩拿到随机传送之卷后，传送到林克小镇，躲过玩家们的视线，出了小镇往深山老林里走去，并非他怕这些普通玩家，而是因为要是被人跟踪太麻烦了。目的地是20级地图的一处峡谷里的洞穴，那里有一张智慧之章，智慧之章由一个地狱火守卫，每隔两个小时地狱火就会沉睡两分钟，趁这个时段绕过地狱火拿到智慧之章，两分钟时间不足以让他安全撤离，直接使用随机传送之卷就能跑出来，有随机传送之卷拿秩序之章就方便多了。不过智慧之章是法师物品，对法师加成效果比较强，对聂岩就没什么用了，就像之前的勇气之章和自由之章，
勇气之章比较适合大开大合冲锋的战士，自由之章才是盗贼的物品。幽梦峡谷，这里一直都是十级到二十级玩家们练级的圣地。一队六个人正在这里刷怪练级，一个圣骑士，一个牧师，四个法师。甘蔗，你说我们老大到底在哪练级？升级也太猛了。第二的破天被他越拉越开了。一个身穿银白甲胄的圣骑士说道，他二十二三岁的样子，一看就给人一种很干净整洁的感觉。骑士的晚歌，十六级，牛人部落工会成员，工会贡献值800。这家伙被牛人部落的玩家们称作水王，在工会群聊里最是活跃，每天闲着没事就在工会群聊里灌水。但是在工会里人缘倒是很好，一二被郭怀提拔成了一个小队长。谁知道呢，我们老大够牛逼的，我听说现在有六十多个玩家跟在破天后面给他陪练，不停地用群攻魔法刷怪练级，升级速度爆快，可愣是没追上我们老大，还被我们老大越拉越开了。我们老大神人啊，什么叫神龙见首不见尾知道不，要是这么轻易被人知道，他也不是老大了。甘蔗道，同样身为奥法，他对一直牢牢占据等级榜第一的唐瑶有一种盲目的崇拜。我们赶紧冲级吧，等到了三十级，我估计我就能穿上一套白银装了，要是工会贡献值再高一点，说不定还能穿上黄金装。老大太牛逼了，我们搞件白银装都那么难，有青铜装就不错了，他竟然搞了那么多白银黄金的。骑士的晚歌感慨道，老大他肯定在刷亚精英或者精英，亚精英和精英一般都出白银和黄金，我们碰到个精英都对付不了，只能绕道走，勉强对付对付头领，当然只有青铜装了。甘蔗道，刷头领的时候偶尔才有那么一件白银装，属性还不是特别好的那种。一二唐瑶爆出来那些装备，对玩家们的吸引力可想而知，现在整个牛人部落都在憋着一口气冲等级，冲工会贡献，有指头领野猪。骑士快点上，甘蔗道，队里没战士，只能由骑士的晚歌去顶了，好在队里的牧师学了初级治疗，加上四个法师，对付头领是没有问题的。好脸，骑士的晚歌给自己加了几个状态，冲了上去，挥剑砍下。圣骑士抗怪能力比战士稍弱，但也差不了多少，但吸引仇恨的能力就没那么专业了，这也是圣骑士为什么一直无法取代战士的原因。好半天，骑士的晚歌才把仇恨稳住，输出猛起治疗。这些玩家们刷怪时倒也有横有样，四个法师向野猪头领倾泻着火力，砰砰砰，野猪头领头上冒起一道道伤害，对他们来说十五级野猪头领并不是太难对付，只要小心点，两三分钟就能搞定，他们就能收获一件青铜装了。他们沉浸在即将获得装备的喜悦中，草啊，一定要爆出一件奥法的装备，我都两天没碰到奥法装备了。甘蔗大叫道，道道魔法出手，去，肯定是圣骑士的，我一向人品很好。骑士乐呵呵地道，我说骑士你也太狠了吧，从昨天到今天至少出了三件你的青铜装。甘蔗不爽的道，正当他们心情愉悦准备收装备的时候，不远处的高坡上出现了几个身影，一股寒意从背后升起，骑士的晚歌立即感觉不妙，草，是盗贼，快点治疗。他立即朝后面退去，一道白光落在了他的身上，血量恢复了很多，他立即开启了抵御技能，免得被盗贼晕了。抵御是圣骑士和战士共有技能，正因为这个技能，他们才不用惧怕盗贼。狗日的，哪个没脸的过来抢怪。甘蔗凝神小心地注意着旁边的风吹草动，骑士的晚歌往后逃跑，将野猪头领越拉越远，远处高坡上八个玩家朝这边跑了过来，他们在远处练级，收到盗贼的消息之后立即赶过来了，有头领怪，一个法师兴奋地道，不过是他们的，怕什么，抢了他。那八个玩家当中的战士一个冲锋冲了过来，拦截住了野猪头领，他妈的，是凯旋的人。骑士的晚歌咒骂了一声，目眦欲裂，辛辛苦苦发现打到半血的野猪头领就这样被抢了，他们怎能甘心。